28岁一个人生活到底有多爽？天空好像下雨，我好想祝你高低，想象在你脚下抬起头数乌云，如果从今里出现一架钢琴，我会唱给你听。生日快乐，谢谢。你不上小狗不去，小狗不去，这家狗不行，等一下我就回去。想我修炼你